白色轿车刚到谈判地点，没隔多久，接连被三台车逆向检车包车，车手挡住白车去路，车上两名男子见到恶煞，闹了一群小弟来，抄了家伙就想跑，哪知道对方一行人早有准备，球棒开山刀朝轿车猛砸，各个恶煞全戴口罩，连灭火器也成了械斗武器，死命狂喷，搞得大马路上烟雾弥漫，整条路上混战场面，刀棍齐飞，还有人头被砍伤，血流如注，宛如黑帮电影真实上演。十号早上七点多，这一场黑帮街头混战就在新北市三重龙门路上。之所以引爆纠纷，原来有一方先在三重正义北路 KTV 唱完歌出来，踹倒好几台车，因为赔偿瞧不拢，转而往龙门路约战开打。过程中，一名男子被砍伤，还身中多刀。原解获报到场，这是恶煞砸了车，砍完人早已经一哄而散，被害人满身是血，倒在路旁。警方事后逮到十一名涉案嫌犯，但恐怕还有漏网之鱼。KTV 包厢主人帮大哥陈玄伟，绰号疯狗伟，庆生趴现场没有嗨歌，只有黑人的叫嚣声。原来当天，竹联帮区人会会长陈全伟办生日派对，两名小弟陪着到外头讲电话，在走廊上与隔壁包厢的火堂小弟碰撞，对方竟拿出折叠刀刺向其中一人，大哥回呛：“不知道我是谁吗？还敢闹？”没想到小弟回呛：“管你是谁！”随后刺向大哥的脖子。一旁小弟眼看大哥中刀，暴气把火堂小弟当场打到气胸，手也骨折。从包厢内打到包厢外，现场血迹斑斑。黑色轿车停在社区一楼迎宾车道，这时驾驶出现了，保全要他不要这样停，没想到却爆发冲突。男子冲回车上拿铝棒作势打人，被同车友人拦下，但气扑扑的他还是忍不住。一旁社区经理和男子友人将双方隔开，男子动手殴打后逃离现场。冲突地点就在台中西屯区，有着巴洛克式外观设计就像城堡的社区大楼。21岁黄姓男子是社区住户，15号11点多停在一楼，遭保全劝离，没想到引爆冲突，不到12个小时打人住户到案说明。至于被打的李姓保全，因为遭打中太阳穴，人还在休养，也决定对住户提告。5月15号下午5点36分，有封写着蔡英文密室协商来分赃的 email 寄到记者信箱，附件是好几个 PDF 档案，打开是蔡苏会前内部机密谈餐。16号中午11点，骇客挑衅意味十足，再度寄信给记者，附件是政府单位推荐学者人选，各自全部曝光，要把学者跟总统姐夫做连结。为何说最可能来自中国？因为骇客在第一封信的开头，这个分果果露出马脚。中国儿歌分果果对岸朗朗上口，但台湾鲜少这么用。他们这次骇入政府单位电脑，更把取得资讯进行台湾少见的认知作战 ，Advanced Persistent Trace， 简称 APT， 高级持续性威胁。APT 常见攻击手法有三种，占91%的是恶意电邮，会分析对象社交活动，打造超拟真信件，盗版网站送通。标题会伪装成正版网站，水坑攻击埋伏在常见网站，通通都有恶意程式。APT 攻击通常针对政府或大型企业，平均229天才能发现遭到攻击。斗大的字体写着：“如果台湾参与 WHA， 全世界都能受益。”还搭配台湾捐赠物资的画面。美国驻日内瓦代表在推特上声援台湾参加 WHA， 另一个国家就不爽了。中国驻日内瓦代表立刻发表声明回击，强调个别国家执意在世卫大会上讨论涉台提案，不惜绑架世卫大会是损害全球抗疫合作，来实现一己政治私利。但真正损害全球抗疫的恐怕就是中国。中国媒体爆料，从最近外泄的中国人民解放军国防科技大学内部数据显示，在至少230座城市中，有超过64万起病例记录。美国国务卿蓬佩奥更表示，中国曾经在1月3号下令销毁病毒样本。从疫情爆发以来，中国因应疫情延后通报、病例数存疑等等问题层出不穷。光是武汉肺炎是否会人传人，中国官员的说法就足足晚了前线研究人员18天，变成直到1月19号才确认。现在中国疫情又有复阳迹象，重蹈覆辙恐怕是在所难免。好吗？欢迎这一段新加入来宾哦，军事评论家张永华先生。慧明好，大家好。历史老师陈启鹏。慧明好，大家好。好，再来加入社会观察家建明。慧明好，大家好。好，我们来看看哦，总统府呢在520前夕居然发生了这样的一个事件，骇客入侵。我相信总统府从昨天晚上一直到现在，应该都在处理如何杜绝下一次再被入侵的状况。那整起案情呢，
想到了一些权谋啦、人事的安排啦、当初蔡赖之间的一些争端啦、总统府说不是事实，有被变造。对，没错，我相信呢，包括调查局在内、国安局在内呢，现在也一定针对总统府里面啊、甚至于包括行政院等所有的电脑进行一步一步这个网络的大消毒。哦，现在真的应该这样做。嗯，慧敏，你还记得吗？就在上个礼拜跟上上礼拜的时候呢，有一个消息传出来啊，台大医院被骇客试图入侵，干什么呢？当可能要这个窃取蔡英文总统相关的体检资料，真恐怖，你知道吗？当时那么有总统有宣布啊，那这个资料是另外收藏，所以呢，跟他的这个台大医院的相关的病例是不一样的。是，那么显然只要跟政治有关系，跟蔡英文总统有关系，他想尽办法都要进来。那这次进来的这个方式呢，骇客的方式呢，因为他是用这个总统府的名义发 email 给这些跑总统府相关的这个相关的媒体啊，嗯，所以显然。那么他自己已经骇客已经进到了这个总统府的内部的网站，然后呢，包括谁能够跟媒体联络的，他这个地方他就发出去。那里面 PDF 总统府虽然发表声明说啊，里面的一些资料啊经过变造，问题就在这个地方，因为你没有办法一一说明哪些是经过变造嘛，是，他就是要用这样的方式在真跟假之间让人家分不清楚啊，比如说他所打出去的，包括要打击赖清德的部分啊，在党内初选的部分，或者是说这一次内阁改组的名单啊，或者是说再来总统府新聘的资政啊，那个国策顾问的那个建议等等啊，他就故意在这个里面呢，那么用一些蔡英文阴谋啊，用一些什么东西的啊，故意的，他对，没有错，而且呢一招一招，昨天今天的不断的丢这样等等啊，好，重点来啊。那么他总统府事实上有很严密的这个防火墙啊，那他是怎么进去的？所以呢，大家要非常的小心。为什么呢？为很多的笔电啊、平板啊，还有包括这些随身碟啊，都要非常小心。好，为什么呢？因为在总统府可能自己本身的防火墙是建立的非常好的，对。但是如果有幕僚还是有谁，对不对哦？你有带笔电、平板，甚至于你的手机，真的都要非常的小心啊！因为这些单位、这些网军，显然这次是政治目的的攻击啊，有备而来。对，所以一定是对岸。嗯，除了中国之外，讲白了，其他世界各国不用那么认真，你知道吗？那他不断的用攻，他也不是在昨天才开始，我相信他已经进行了，他包括木马城市等等，已经进行了很多次，想尽办法，他也锁定了相关的人员，包括幕僚等等啊，他们的攻击都是大概潜伏很久啊，就像卧底的间谍一样，那么进行这个相关的一个动作。那也是我们大家要知道啊，那么他其实啊也不是第一次这样干的，以前想尽办法进到我们国家里面的很多的这个内部的这个文件里面去这个搜刮相关的这个资料啊，那只是这一次为什么选择在这个时候？各位你不要忘记啊，520马上就到，是他故意要在520之前呢给总统难看啊，这个就是他的目的嘛。那各位也不要忘记，就在前几天我们包括中油两度被攻击哦，不要小看中油被攻击的这个事件，中油、台塑哦，这个加油站啊，干什么？这个电脑被攻击，然后呢，有甚至于锁定台湾十大企业，这十大企业包括记忆体、包括半导体这些，这个也要攻击。其实啊、包括你看，包括海巡署啦，包括国军等等，都用内部封包的方式，为什么呢？不让你从外面可以连线进来嘛。但你也不要忘记，我们的银行金融体系已经很厉害了，你忘记了吗？这个几年前，也不过几年前，第一银行被人家国际骇客从英国砰的进来。从你的提款 ATM 里面盗走了8000多万，嗯，所以这是很可怕的，它可以盗走你金融，那么也可以瘫痪你的加油系统，哎，不要忘记哦。事实上呢，包括一些国家啊，国家对国家之间啊，甚至于可以让你的雷达不发作，你知道吗？让你的核能电厂没有办法运作，这是很可怕的。所以在面对这样的一个骇客攻击的时候，这种电脑攻击的时候，不是只有看看，就好像我们这样看看。那目前为止查出来啊，那包括这个勒索信件可能是来自于欧洲。因为根据他这样不断的跳啊，查出来最后落脚在德国跟瑞士，所以寻求欧盟的相关国家的一个协助啊。但是呢，恶意攻击的部分呢，来自于以他的手法，虽然他不断的跳，对不对？但以他的手法还有自己把它解码，它里面最原始的一个架构呢，其实就是来自于中国的网军啊。那中国的网军通常这些骇客就不是单纯，因为。单纯的骇客其实只要展现自己多了不起，像 FBI 美国 FBI 网页
首页竟然被人家放那个色情裸女的图片嘛，这只是为了展示他自己的实力。单纯骇客不会去针对一些东西要勒索钱。那面对总统府被攻进去，对不对哦？然后故意散播似是而非的东西啊！现在包括国安局、调查局、刑事局三局齐发，一定要追出是相关是到底是谁干的这种事情。是一定要把事情查出来，并且把这个总统府的防火墙建设的更为的这个顽固哦。然后呢，这个笔电机密相关的笔电不要再带出府外自己来使用了哈。另一方面，这件事情还好，就是说一些文字上的作业，有一种前几十几年前中国骇客攻击台湾的总统府到法务部，结果甚至有一些这个非常重要的名单曝光，甚至疑似引发人命。那我先讲十几年前阿扁执政晚期的一则故事啊，这则故事知道的不多，但是军情系统几乎通通知道。就是有一次，军情系统的电脑先一步被攻击了以后，结果他们就去查源头，查了源头以后，认为说是说只是骇客他移植程式好进来，他想窃取一些资料，结果没有想到两三个月后，各位知不知道台湾发生一件什么事？就是台湾在海外，你尤其在欧洲部件的名单，就是情治系统在欧洲部件的名单突然外泄。那突然外泄就导致了有两个情治人员分别出了车祸，一个在布鲁塞尔，一个在莫斯科，都被车子撞死。那其中布鲁塞尔的那个人是台湾情治单位的好操盘高手，就是键盘高手，他会自己设定数码，他也会设定程式，那他的 IP 可以从台湾转到蒙古，蒙古转到莫斯科，莫斯科再转到布鲁塞尔。那按照道理，这个东西一般人好根本无从得知，甚至于情治系统的长官也未必知道，但是他这两个人就是莫名其妙的被汽车撞死哦，就是两次车祸就死了两个人，结果一查的的确确是有是台湾的情治背景。这个是一个，另外一个哈，就是那个时候把台湾所有的海港还有海军的名字在香港网站一次公布，一次公布。那他一次公布的时候，就是说非常有趣。他公布，好比说，那我张友华在维基上面的简历，他用的不是，他全部用军中的代码。那所谓军中代码，就是说你曾经什么时候受过训，你曾经担任过什么样的职务，你曾经从事过什么样的工作。哎，这个只有人事署才有的资料。情报署、作战署还有后勤署跟计划署未必有这些东西，只有人事署。结果他们回过头来查，居然没有查到入侵的迹象，到了事后才发现已经在那边潜伏了一阵子以后，偷偷用蚂蚁搬砖的方式把你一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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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通通调出来。当他调满的时候，那你是没有感觉，你扫毒根本扫不出来，甚至于你派统一通讯指挥部的人去看这些也看不出来。但是他在香港网站一次把你公布以后，引起了军方的注意，军方注意才发现这是一个非常高级的城市，是台湾从来没有看过的城市。那这种绝对不是个人骇客的入侵，而是有团体、有组织、有计划的作为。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出来，这显然是一个国家级的作为。那这种国家级的作为，大家去好好想一想，哪一种国家级的作为能够做到这种地步？我们来看看哦，两岸之间确实是在一个相当紧张的一个状态之下，这个包括了飞机不断的跨越中线，包括了总统府的网站被害，还有我们台湾中油的网站被害。接下来再来看看这个我们的海底资源，对，没错，亲门踏户。那么中共入侵台湾不是只有用网络骇客骇进去里面的那个网站而已啊。最近呢，那么连续那么发现海巡署发现了、啊、直接亲门打好贵海峡中线干嘛？
来偷挖偷抽你台湾海峡下面的海沙，你知道吗？那不要小看这个海沙，为什么呢？因为呢，位于澎湖的南部啊，那么这些海沙，而且撸来撸来撸多啊，它最主要目的，听说是因为香港要建机场，要填海造陆，所以需要大量几亿立方的这个沙海沙就对了啊、哦，所以呢，干脆就直接跑到台湾海峡，那在这个叫做台湾浅滩的地方啊，直接抽抽抽，那么来的船啊，那个抽沙船啊，撸来撸多啊，为什么呢？从一两万公吨到五六万公吨，各位，那是什么什么什么概念啊？航空母舰级的，你把它想象成是航空母舰级就好。我们一般的驱逐舰都是几千公吨而已、啊，它、一来了五六万公吨的，一直日夜不停，二十四小时的抽抽抽抽抽了以后，抽饱了以后，这个五六万公吨的海沙船呐、啊，运回去几架准扣除它的成本，可以赚到新台币3000万到5000万。保守估计抽到现在大概已经获利超过60亿台币了，然后就把你台湾所有的沙全部都抽走，那你就说海巡署够北的吗？有，去年单单为了这个驱赶，对不对啊？去年就大概把他们连人带船全部查扣回来，查扣回来了以后，还把他其中七艘拍卖。拍卖了8400多万、嗯，那个船长还判刑了6个月，然后跟这个船员判刑5个月。所以抓了7艘船了。对，那今年他们还挖走我们500万立方。今年问题就在这个地方。今年为什么他们又来？你知道吗？今年的原因是因为今年不是有武汉肺炎病毒吗？是。所以如果你把他查回来，人一起抓回来的话，又麻烦，因为可能有防疫上面的问题嘛。我们就是用驱赶的方式为主，但是一个机架老型仔仔叫你躲家，一个唔惊你，你知道？好，你来驱赶我，那我就走嘛。走了以后，等你没有的时候，我又回来，然后我就抽抽抽抽抽抽到等到你来的时候再说嘛。那非常可恶的，为什么呢？因为它会造成我们海洋生态的浩劫啊。那这个地方对不对啊？这个所谓的台湾浅滩啊，大概它的整个这个大小大概有1/4个台湾那么大。那它的构成很简单，已经待完是新生代的这个沙嘛。那所以呢，遇到台风来，遇到山洪爆发，故意都冲落去啊，就是冲击扇的那个概念，就是冲落的要哈会沉积到这个大海里面嘛。那久而久之，在这个地方啊，在台湾海那个浅滩这个地方累积很多的那个沙。那你要知道，其实海沙，大家都听过海沙屋，对不？海沙屋问题就在这个地方啊。那大家都知道建筑物是不好的，可是它要填海造陆的时候就需要这个沙。为什么？因为陆沙现在取得很不容易，包括在台湾，包括在这个中国都一样，要赶紧抽海沙抽边几年抽烂了啊！你搞清楚啊！我们的经济海域、啊，他们海岸线那么长，为什么不抽自己的、啊？问题是他们的沙没有这个地方好，你知道吗？这个地方的沙特别好，够卡克哦。为什么？金门打好啊？为什么呢？因为包括马祖，包括金门的边啊，马来抽这个海沙，你要么就驱赶它，要么对不对？就他甚至于要追逐它的时候，直接用准赶你弄哦，弄裂海巡。你们不要小看那个龙我们那个警艇哦，大型的警艇哦，海巡署那个曾经被他撞到那个我们的那个逃生小艇有没有？弄个弄歪起，然后变起啊！那一个不小心弄起康点不好，还可能船会沉啊！他们现在已经恶劣到这样的一个程度啊！还有更加可恶是什么？伊甲你抽抽抽抽抽了，竟然讲要你卖掉去台湾，你知道吗？还要把我们他倒抽的东西再回收给你台湾，偷了我们的呼吸带给我们，可恶啊！非常可恶，你知不？那所以呢，像这样的一个行为非常非常可恶，而他也因为这样的一个那个在厦门的地方呢，那么填海造陆等等，甚至于。你知道金门跟厦门已经足近了对吧？4公里外，现在你直走路到剩3公里外，你知道吧？所以呢，事实上像这样的行为啊，那么等到这个疫情告一段落以后，该抓的抓，那么该把它拖回来拍卖就把它拍卖，用最强势的方式，他们才会害怕，把他们的身材工具给抓了卖了，看看他们怎么来哈。刚刚讲到说，这个中国的抽沙船就是趁着疫情的时候，我们这个比较不抓对岸的人的时候呢，就来这边猛抽沙。这两岸之间的偷渡会不会受到疫情的影响？现在比较多还是比较少？应该是说，应该防不胜防了。即使你要再怎么样去查气有没有，他们上有政策，下有对策，其实你要去抓，你也是永远一定会抓不完。在今年3月的时候，其实在各国疫情啊都很严重的时候，还是有那种就是无良的那种人蛇集团有没有，想要利用走私。偷渡客啊，因为我们台湾有没有是确诊案例最少的嘛，所以他想要帮助这些偷渡客，偷渡进来台湾，
然后来赚一笔钱来发大财。可是就是在屏东的小琉球的外海的时候，那时候我们的海巡署有查过一艘本级船就对了，里面载满了三十一位越南人士，那里面有24位男生，7位女生。那他们这些人啊，如果倘若真的走私进来台湾的话，哎，那怎么会知道他们这些到底有没有确诊的案例呢？对，那会不会因为这样子，哎？如果真的成功进来，搞不好这个就是一个防疫的破口。不过好家在是被查获了。那说这个，你说真的查获了，难道就真的完全都不会有人偷渡进来吗？其实真的是防不胜防。因为我最近常在看一些手机嘛，我就有发觉一件事情，像现在我们的八大行业，舞厅啊、酒店啊，或者是一些卡拉 OK 有的没有的，就是有女士作陪的那种酒店的牌照，几乎都已经歇业了嘛。那我就在那边看手机哦，因为以前我是看手机，他们会有收到一些简讯啊，或者是一些图档。那我就在那边看，这些就是一些色情网站嘛，结果不是。那我给他看一看，我就点进去看。那看完以后，我发觉这个好像哪里看起来有点怪怪的，因为我知道说这个其实就是早期他们一些男生去寻欢的地方，他们简称叫做一龙一凤，对，就是男生要去寻开心的地方。可是早期在看的时候，我会看觉得，应该都是一些台湾人，那顶多会有一些大陆妹。可是我就会给他看哦，奇怪，怎么现在还会有一些菲律宾的、泰国的、越南的也会有，甚至还会有一些俄罗斯的。因为我就觉得很奇怪啊，我就打电话问我朋友，我说你这个到底在做什么？这个是在陪酒吗？他说没有，他说这些现在这些外国人有没有？他们也是在做一龙一凤。那我说以前我有听你们说过，以前你们一龙一凤不是都只有台湾人跟一些大陆的吗？那怎么现在会有一些外国人？他说啊，现在就是因为景气不好啊，对不对？因为大家都知道说台湾安全嘛，那他们这些外国人现在外国都这么严重，疫情这么紧张，那他们难道为了想要赚钱而去确诊去感染到吗？当然是要顾好自己的性命嘛。那所以他说这些外国人就是变成来台湾，他们也抢占一龙一凤，这跟台妹拼了就对了。我们台湾就是本土的台妹就对了，所以他们就跟他们争这块市场。我就问他说，那是这趟啊你来吗？一公，这个是商业机密，这个不能告诉你。他跟我说，以前他们一些男生啊，想要找这些外国人，他们都是要打电话，就是可能联络，就是外送，就是外送的服务，而且外国人的价格会比较高。那我就说，我就给他一直划，一直划嘛。我说，那你传给我的这些是传给我的是人民币吗？还是港币？他说没啊，更名啊，呆票啊。我说，怎么外国人的消费跟台湾人的消费差没多少钱啊？所以我说，你看他们为了要抢占这个一龙一凤这个市场，接下来这些台妹可能也没有地方可以去生存了。所以你说这个一龙一凤的市场现在即将引发一波洗牌，就是因为洋人现在开始降价竞争，因为以前几乎都是台湾人，跟是了不起就是会有一些掺杂一些大陆妹嘛。可是现在手机一滑看的几乎外国人居多，还有一些混血儿。所以你说他们这些台妹要怎么去跟人家去争夺，去跟人家抢占这块市场？好，台湾相对是一个安全的地方，所以我们看到不少人呢，这个借由这个偷渡的管道来到台湾了哈，可能形成防疫的破口，也可能造成怎么样？这个人力市场上的一些变化要观察。再来看呢，台湾海峡它不仅是护国神沟，好，就像刚刚有话大哥讲的，这块呢反而比较险峻。你要这个来到台湾，你可能要跨过透过上面或下面，但是呢，台湾海峡这个护国神沟还有非常特别的是灰金的发源地，灰金一支36公吨，对，那在讲灰金之前，我们先讲一下最近发生的一件事情，就是说，台湾因为四面环海嘛，经常有金豚会出现。那不过从云林到高雄，从今年4月下旬开始，陆陆续续有小虎鲸搁浅在这边，而且还造成至少9只死亡。那不过这样的情形不是今年才如此，从1996年开始就陆陆续续屡创新高，而且去年还有137只在这边搁浅，堪称是历年之最。那令人忧心的是说，到目前为止还找不到为什么虎鲸会在这边搁浅的原因。那所以这也让人家非常的忧心。那尤其是说哈，现在啊，专家研判说，这些小虎鲸之所以会迷航，很有可能是因为这边的海域有频繁的军事活动，因为海面上的船舰会使用声呐，海底下的潜艇也会使用声呐。那这些声呐会造成鲸豚的听力受损，而鲸豚又是高度仰赖听觉去辨别方向的。你说它听力受损，难道不会造成它不辨方向吗？所以现在高雄港工业码头就至少有6只的小虎鲸
滞留在那边，他们从五月四号待到现在哦，他们不知道怎么出去，对他们不知道，因为他们不知道方向的问题，所以我们真的为了这些鲸豚，有时候真的要暂停一天所有的雷达。什么地底下、海底下那个叫什么声啊，都要停工一天呢，对不对？对，为了要保存他们，所以其实呢，这真的是非常麻烦，因为他们用了很多的诱导方式，这些鲸豚还是不知道要出去，除非是说等到他们活力比较减低之后，用麻醉的方式来请那个潜水夫处理，不然现在只能等到他自行离开。所以我们现在也有通令说，过往的船只要记得不要接近这个虎鲸50公尺。因为一旦接近它，它有可能受到惊吓之后精疲力尽或紧迫死亡，所以现在也在严密监控之中。那刚才慧敏有提到说这边是灰鲸的古发源地，那其实真的是没错。我们一般都认为说灰鲸体型庞大，应该是会在深海太平洋那边出现，所以我们赏鲸都会到花东一带，对不对？但是呢，近年来有化石出土，发现其实这样的认知是错误的哦。怎么说呢？因为啊，有渔民在台湾海峡进行海底捕捞作业，结果他们就会刮出一些化石上来。有生物学家看到这些化石，它的结构非常的特别，特别到跟现身那个灰鲸是一模一样。而灰鲸科到目前只有一种一属，所以这个鲸鱼化石肯定是灰鲸化石无误。不过呢，专家也发现说，这边的灰鲸呢，体型非常的迷你，只有5公尺。但成年的灰鲸差不多有10公尺以上。那这么小的迷你的灰鲸，那应该就是鲸鱼宝宝。所以专家研判说，台湾海峡以前可能就是灰鲸宝宝出生的地方，会在那边栖息。那灰鲸妈妈会在这边照顾它一阵子，因为灰鲸宝宝不可能在深海中觅食嘛。所以呢，等到它长大了，可以自行游动觅食的时候，它才离开那个灰鲸妈妈才离开到比较深海的地方去，所以以前确实这边就是灰鲸的那个栖息地，没错，只是不知道为什么现在消失了。而灰鲸如此的庞大，它大概一般来讲可以16公尺左右，而且它重达36公吨，堪称是海洋之最。但是这么大体型的灰鲸也有天敌哦，它的天敌就是我们刚才讲的小虎鲸，虎鲸。那虎鲸其实它大概是8到10公尺，重9公吨而已，但它性情非常的凶猛，堪称是海上霸主啊。那而且它最厉害的地方是，它懂得成群结队去猎食猎物，连大白鲨都不是他们的对手，超级聪明。所以影片就有那个国家地理频道拍到他们是如何攻击灰鲸。那他们先成群结队在灰鲸妈妈跟灰鲸宝宝之间，让灰鲸妈妈受到惊吓之后离开，然后他们再把灰鲸宝宝拖到海里面，让他无法上岸换气，好像狼群哦。对，没有错。然后呢，等到这个灰鲸宝宝因为无法换气而溺死的时候，这个时候呢，再把他咬食它的尸体，而它的尸体，它会专门取它最柔软的部位，像嘴唇啊、舌头啊。那你看，不知道是因为它是海中美食家，专挑好吃的吃，还是说它的生性就是如此？再来看看这个海上呢，这个有了人类之后呢，发明很多的船只，有些船只漂泊在海上，不知道要到哪里去，而形成了幽灵船的传说。其实我们海域哦，最怕的是什么呢？海盗、幽灵船、幽灵海。而台湾曾经就发生过类似的事件哦，你知道那时候在台湾的海峡哪边呢？就是差不多嘉义、台南外海一带，就出事了一艘船。那这艘船是个货轮，它没有什么问题，它就在那里航行。六月的时候，可是航行，它人间蒸发不见了。它嘣嘣嘣，这艘幽灵船竟然跑到了缅甸安达曼海那边。答案后来揭晓，原来真的是拖，但是它不是要拖到缅甸仰光。他是要拖到哪里呢？拖到孟加拉，因为孟加拉真的很会载船，而这艘船员不要了，在台湾那次是最后一次他的任务，他不要了，所以他就拖到那边去。但拖到那边去要给孟加拉拆的时候呢，偏偏他一穿越了马六甲海峡，到了安达曼海，仿佛真的受到诅咒，这艘船怪怪的。缆绳拖的那个绳索断了，那拖他船的人就说断了就断了、拆船很值钱的不是吗？是，但是你去把那艘船捞回来更值钱的啊，慧敏。好 ，OK。那日本出现幽灵船，这就恐怖了，因为这至少找到科学的原因嘛。日本的幽灵船来都是死人，来，
你现在看啊、哦，日本是一个长形的嘛，北海道、秋田嘛，然后山形，对不对？这边是不是西边的海岸？结果有一次就在秋田的那个海水浴场，哎、欸，那个海岸巡防队前方来了一艘木船，哦，不大，7公尺，嗯，可是那艘船呢，它完全无动力，也没有人，那就像飘飘飘飘一飘来，一上船一看，真是一翻两瞪眼，因为上面8具遗体啊，恐怖吧？嗯，好，来8具遗体，那就是偷渡喽，还是怎么样？是很像偷渡嘛？嗯，就一看是北韩的、啊，果然是北韩，但不是偷渡。你猜他们在干嘛？不知道哎、欸。原来他们呢、喔、是要来日本捕鱼的哦、那他们为什么来日本捕鱼？你北韩海域其实渔产很丰富啊。原来是这样，金正恩没有外汇啊，没有外汇他就把那个鱼全卖掉，2010年就卖给中国。嗯。好，那卖给中国之后，那是不是就没有办法捕鱼了？等于北韩的人反而不能在北韩的海域捕鱼。对，其实很矛盾呢、欸。他把鱼全卖给中国，然后又跟他下面的渔民讲：“战斗吧，渔获就是我们的炮弹，渔船就是我们的军舰，去敌人的海域捞鱼吧。”那去敌人谁？日本嘛。哇，这样懂了吗？嗯、那捞鱼捞一捞，结果后来你的船如果失去动力会怎样？会饿死啊、嗯！所以呢，就出现了这种恐怖的幽灵船。竟是金正恩下令他们以这种冒险的方式跑到他认为的敌国日本去捞乌鱼啊、乌贼啊等等这些哈。好，那你刚才是不是听到卖鱼权？没听过吧？怎么会有一个国家可以把自己的鱼权卖给别人，然后自己再跑去别的国家非法捕鱼？嗯，那北韩就这样啊、嗯，而且甚至差点想要卖给我们台湾呢、欸。嗯，好，南韩爆料，台湾也蛮爱捕鱼的、啊。对，你讲的没错。南韩爆料说不是差点已经卖了哦。来，我引用南韩的资料。嗯，南韩他讲说，你们知道你们台湾已经有几十艘的那种大概300吨的渔船了，跑去北韩捞，每个月要给金正恩多少钱？嗯，不是每个月。是每天，45000块，这么多钱，每天缴给金正恩45000块，这叫保护费嘛？这鱼保鱼捞鱼费，很多啊。为什么？一艘船我算过365天，一年大概就快2000万呐。嗯，那如果是数百艘呢？好，数十艘呢？嗯，好。不过他这么讲，台湾渔民这边也有讲说，笑了。去你那里捞，对，命都没了。我看他 under table 哎，是不是？好，不过呢，倒是有远洋渔船有说。北韩的渔工倒是不错用，嗯，一个月大概16000块台币，又乖又听话哦。啊，那我们渔业署也出来讲话了，说其实呢，我们跟北韩是没有邦交的。如果谁真的有什么私底下买渔权，然后去北韩捞鱼的话，那一定是撤销你的渔业执照。可是呢，这也透露出一个讯息，就你北韩的幽灵船跑到日本去，竟然是因为你金正恩为了赚钱把渔权卖掉，所以才会让日本看到这么恐怖的诡异漂流船事件。是，哎、欸，这也是这个海上特殊现象，很特别吧？没听过，对不对？卖渔权。好，再来看一下，520马上就要到了，两岸之间现在这么的紧张，那到底该怎么解读呢？而且您是说八月的时候要更紧张啊？五月可以，大家可以放心。因为美国的所谓 RC-135 它的电侦机，还有它属于陆军情报单位的 RC-12X 好电侦机可以定位的，现在陆陆续续放在全球，所以美国认为说520跟中国大陆之间好应该不会发生任何的战争，况且现在中国大陆它又在渤海内湾里面进行军演，所以他们认为说，除非这一些部队到了七月演习完的时候没有返回驻地，然后陆陆续续调防东南，他说，所以美国的研判说七月底以后反而是比较危险。为什么七月底以后？三个原因，第一个，81是中国解放军的建军节。这一个，第二个，他要在东沙岛进行军演，然后第三个，好，很可能中国大陆会动用他的核子攻击潜舰进出南海跟太平洋之间，所以各位去看美国的P8A 为什么绕海南岛，他要找潜艇。那第二个呢，美国会让那个东沙岛让中国大陆拿去，美国不会让东沙岛拿去，因为整个东南亚航路只有一条，那这一条航路如果你掌控在中国大陆手上的话，美国跟东盟之间会非常麻烦。还有第三个，
我们每一次在东沙岛，它每一天都要有气象报告，除了气象报告，它还要放气象的气球。好，那更重要的就是说，东沙岛它可以处理所谓的海难的问题，因为它刚刚好是巴士海峡、台湾海峡跟南海的三个交叉口，所以美国不会让东沙群岛交给中国大陆，这一点就是说让台湾可以安心。但是现在比较紧张，520大概没有问题，可是到了81以后，大概两岸之间会开始剑拔弩张。那所谓剑拔弩张，一方面疫情缓和，另外一方面中共可以腾出手来，然后最重要的就是说他必须要向台湾示威。